于将军吴医师，各位乡亲，大家好。好，我是那个台湾会馆理事长苏春怀。今天非常荣幸能够接待于将军跟那个吴医师来台湾会馆，跟乡亲一起见面。那我常常看到于将军在那个台湾的网络他的表现令人非常敬佩。那今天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来跟大家见面，谢谢。咱今仔日咱有咱3个社会的团体做主办单位咱第一个爱感谢是咱北美区台湾人妇女会娱乐分会的苏会长。大家好，我是妇女会今年的会长，我叫做林小华，欢迎你来。大家我知影有足远的所在，有就是拢会过来，真多谢你。木华拄则甲你自我介绍过了，伊是咱画帕大都会区的大里个区的会长然后我是咱大里区台湾东乡会的会长，我叫 Winston。感谢大家今仔日拨时间来听咱两个最优秀、最好的演讲者。我即个去美东夏令会两个人的演讲者拢全程爆满的啦所以恁今仔日很荣幸会当来遮听到因两个演讲咱即马搁一届咱两个演讲者热烈的掌声。咱即马第一个演讲者是咱邀请咱吴兴代吴主委先来讲几含咱乡亲来讲拍摄，开始之前，我想要先问一下在场的大家知道台湾基进的，可以举个手吗？所以知道的人还蛮多的，对。好，我先跟大家简单讲一下台湾基进台湾基进是在2014年的时候成立的一个政党。那一开始它其实名字叫做基进侧翼，有一个 radical 这个字那一开始我们创党的理念其实是希望靠着台湾基进成为一个算是我们现在都知道嘛，蓝绿的光谱嘛，统独这个光谱。那我们希望靠着台湾基进站在这个统独光谱的最极端，我们把立场抓得很稳，然后靠着我们这样坚定的立场让目前台面上的其他政党可以有一个这个光谱式的移动，让比方说民进党本来它是站在最独的这一边很多人听到民进党都台独会觉得是意识形态或什么的。那我们希望靠着我们站稳这个地方，让民进党可以像一个比较中庸比较可以为大家所接受的政党来去作为一个本土政权的巩固。那台湾基进虽然大家2014年就已经成立了，可是更多人应该知道的是我们之前有一位立委陈国伟，在那个中二选区，对，他选上立委，然后后来又很生气的被这个地方势力严宽和给罢免了嘛。那其实除了这个之外我要跟大家报告的是说我一开始会注意到台湾基进是在2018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发生什么事大家还记得吗？韩国瑜韩国瑜横空出世，突然冒出来，有没有？对不对？2018年的时候，我心脏外科的训练差不多结束，然后我就考到次专科，我就觉得哇，终于可以安稳的，就是好好当医生跟我先生也刚结婚，然后小朋友刚出生嘛，我们就决定要在高雄定居。结果在高雄看了一轮，刚买房子，半年韩国瑜就当选了，哇，我们全家就是觉得天崩地裂。
为什么？不是因为那个时候就已经开始很了解政治哦。那个时候啊，韩国瑜在选的时候，不管是市长的辩论会，或者是那个政见公报，一塌糊涂。韩国瑜讲什么？摩天轮，爱河摩天轮，哦，赌场，有没有？高雄迪士尼，就是你出社会的人，你一听就知影那些公北差嘛，吼啊！可是他竟然当选了，为什么？我就开始觉得太荒谬了啊！我就开始一直到处去查新闻，哦，查报章杂志，查每一个政党有没有在关注这件事情。然后我就发现有一个政党叫台湾基进，那个时候就开始提出很多内容，比方说2018年台湾基进就开始在讲美中贸易战的事情，然后那个时候就开始提到说中国渗透，哦，说韩国瑜那个时候啊，为什么可以造势整个做起来？他那个时候网络上面每个人，你在高铁、在火车，你看到每个人在看他的手机，很多人都在看他的造势影片。哦，那个时候是这样子，就是被网络媒体炒起来的一个人。他加上他的确又蛮好笑的，对不对？他讲那个话有时候，你说综艺节目的主持人讲还蛮有娱乐性质的，所以他就像 viral 的这个整个传播出来。那我们就发现说，他的这个传播背后其实是有中国渗透的痕迹。为什么？吼，因为他那个时候所有的影片啊一丢出来，我们都发现他观看次数最高的都是台湾时间的凌晨3、4点，他那个台湾人都在睡觉啊。哦，那个时候是第一次全台湾发现有网军的存在，而且这个网军可能跟中国的渗透，中国这边派来的网军在攻击我们的网络、攻击我们的新闻媒体是很有关系的。哦，那我那时候就发现，台湾基进提出来的这个东西是很深、很有逻辑的，我就觉得，这个政党很有趣。后来又开始台湾基进开始罢免嘛，我们那个时候罢韩，大家知道罢韩、罢免2个字，讲起来简单，真的很累啊。高雄的太阳比这边还要再热，哦，然后又湿，然后台湾基进可能有几百个志工，都是20出头的年轻人。我们有一个志工是那个修船厂的厂工，他是清晨6、7点的时候才下班，哦，然后早上再跟着一起就去外面签那个罢韩联署书，因为我们一开始第1阶段、第2阶段、第3阶段各要签几10万份。我那个时候就妈妈，我是30几了，我也没有很多时间去当志工签这些东西，我就偶尔提个饮料去给那些小朋友喝，送他们那个防蚊液给他们喷。结果参加之后，我就想说，哇，台湾基进很辛苦啊，我来当金主好了。那我那个时候就捐钱嘛，捐了一阵子之后啊，发生了一件事情，跟基进没有关系的。大家记不记得2019年的时候发生一件事，是报纸有一个头条，有几位很资深的大前辈一起合资买了头版广告，叫蔡英文下台。大家记得吗？大家都记得哦，有人点头。我那个时候做了一件事，就是我看到那个头版广告之后啊，我们跟800个女医师，因为那个时候我们看到很多很气的话，说穿裙子怎么当3军统帅？又没有生小孩，怎么可以治理国家？我们看到这种话，女医师会觉得有这个 PTSD， 有点似曾相识，我们都很气。我就直接网络登高一呼，我就说好，大家我们买头版广告骂回去好不好？哇，那个时候就几百个女医师说好，我出1万，我出2万，我出多少？我们800个女医师最后花了200多万。在3天之内3天之内我们就募到200多万，就买了2版苹果跟自由时报的头版广告。我们上面没有骂，我们就说支持蔡英文总统，要捍卫民主台湾。那一次就做了这件事情，做了这件事情之后，也完全没有想要出名啊。那一次买完之后，所有的报章杂志记者要来采访，我都跟他们说，不要说是我做的，因为我没有想要从政，我就是看不过去而已，一起做一下，不要采访我。可是那一次的经验后来过了3个月，蔡英文总统有私下找我跟几位就是算支持者，比方说是有粉丝专业的人像我们登报的女医师一些各地的 key opinion leader，
就找了一个私下的聚会。那一次让我印象很深刻，是因为那一次的聚会啊，哇，大家都其实就像在座各位一样，都对台湾的政治很关注、很忧心，会觉得说怎么会这么乱，这么多你说中资、中天新闻台、统媒的渗透啊，然后外面这种根本就不是事实的事情被报道。你看，像去年选举的时候，陈时中被攻击嘛，高端疫苗的事情啊，快筛的事情，大家在美国就知道台湾防疫做得很好了，真的是很好。我是医生啊，我们所有的世界的期刊都知道台湾防疫真的是很辛苦，做得很好。但台湾国内不是这样哦，台湾的国内你打开新闻，有几台每天都在说陈时中草菅人命。有几台每一天都说民进党政府害死多少人，每天都是这种新闻。那很多人都担心嘛。那一次蔡总统的私下聚会，就有很多也现在都还是我的朋友战友举手说，蔡英文总统，我们现在有这么多的中国的资讯战，有这么多的统战、司法改革，有各种的问题，要怎么办？我记得蔡英文总统那个时候讲一件事让我印象很深刻。他说，以前民进党没有执政，我们就是民间的力量，我们跟社运团体一起结合，一起上街头，一起叫政府要改变。但我们现在变成政府了，那我们需要民间的力量让我们改变，我们需要你们站出来，说政府哪里做得不好，你们还要努力要做要改，我们需要你成为这个监督的力量。所以那一次的经验就让我印象很深刻，让我觉得说，哇，台湾基进真的是一个本土的在野党，是台湾需要的东西。那么你看，每4年投一次票嘛，总统候选人不就是民进党、国民党，现在还有民众党，每4年都是这样。那你如果不投给民进党，国民党的总统上任，是不是大家就会担心台湾要被卖掉？台湾要被统一了，中国渗透要来了，马英九这8年放了多少人进来？所以每4年就会紧张一次，每4年就会紧张一次。那我们那个时候就是会觉得说，这边现在就是要有一个本土的在野党，比方说像民进党执政，现在民进党国庆日的时候说，中华民国在台湾，那些觉得中华民国应该不要存在的人，有没有人可以代表他们？也就是台湾基进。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希望可以抓住这些声音，代表我们的立场。那其实我来这边是纽约是第3场，前面 Houston 跟 Philadelphia 各讲1场。那 Philadelphia 的时候啊，早上就是那个 AIT 的那个 Larson 执行理事，他在讲说，台湾现在的很常反复提到一个片语，就是我们不能单方面的改变现状。对不对？因为我们不是两岸关系的 trouble maker， 所以我们并不能够提出任何，我们要独立，我们要取消 ECFA 法，这个是在国内最流行的议题。台湾不能讲这些话，但是台湾有很多人是这样想的。那这样想的人，如果现在民进党已经进到政府、进到总统府里面，我们没有办法这样讲的时候，是不是要有另外一个政党来讲这些话？对，这些就是台湾基进存在的理由。那我介绍完台湾基进之后啊，回到我自己啊，那我后来会加入，其实是因为2018给我创伤太深了。我那时候我是心脏外科医师，我有一个学姐是神经内科的医师，她顾那个失智症的病房，就整个病房都是 dementia 的病人，每天就要问他们问题嘛，你是谁？今天几号？那旁边这个人是谁？他问到一个伯伯。你是谁？不知道。你旁边那个是他女儿，你是谁？不知道。就指电视说这一下，那是韩国语。哇！那个时候的影像就是这样铺天盖地，你每天都看，你就算不关心政治，你也会知道韩国瑜是双子座，英文名字是 Daniel。真的不关心政治都知道。那你要怎么对抗这个东西？真的很难。而且我那时候研究很多，我连跟我亲戚朋友啊、家人什么我都聊，就发现这些讨论最后有一句话你是完全没办法反驳。那个时候很多人说，高雄已经给民进党执政20年了，换个人做做看又不会怎样。
哦，每个人都这样讲。现在柯文哲起来也是大家都说啊，蓝绿一样烂。好，因为台湾说真的很幸福啊，台湾这次的疫情影响也少，你看还可以全民发6000块，哦，然后我们的经济堡垒让我们的经济是稳定的，然后什么医疗这些福利都是很 OK 的，所以台湾人会觉得说换人做做看又不会怎样，反正我那个危机感没有上来。2020的时候选得好，是因为香港的反送中运动的时候啊，台湾很多人去过香港，很多有香港的朋友，我们每天在看的时候真的会怕说那个反送中的时候啊，上街头的小朋友都是15岁、16岁，有些12、13岁。我那个时候每天看电视，我就在想说，哇，他们的妈妈应该超担心的。我那时候看了就每天揪心，我就想说，哇，要是那个12岁出去被那个警察踢到地上，肋骨断掉，那个小弟弟，要是我是他妈，我会不会担心我10年前什么都没做？10年前中国要跟香港签那些什么合约的时候，我什么都没做，我说马照跑，舞照跳。我那个时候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后来台湾基进找我，我就跟他们一起选2020的不分区立委。那去年呢，其实我是选台北的市议员。哦，那其实因为议员的薪水其实跟医生相比是差很多，所以我去年选的那个过程啊，我花了3个月的时间，还有屏东还有门诊啊，所以我就是每个礼拜搭高铁去台北，搭第一班，我印象很深，6点55的搭去，然后就开始在路口拿个麦克风这样跟大家说啊，我们台湾现在怎么样呢？习近平那个时候20大，中国有可能攻打我们的几率是全世界现在目前情势最紧张，什么就到处讲，然后跑选举行程，追垃圾车，跟他拜票，拜完再坐高铁回高雄，因为我小朋友在高雄嘛。那我自己印象很深刻的感觉是说，我去年选举的经验，让很多人会开始想说，吴欣岱是一个医生，他为什么要改变自己的工作，然后去做这么累的事情？所以那个时候就会更多人注意到台湾基进。那对我来说的感想是说，那一次的经验是，钱买不到的，是我在医院里面开刀赚钱，再捐给基进达不到的效果。所以我去年的选举过程之后，我本来是有点算是被征召哦，就是台湾基进那个时候跟我讨论，我们说，台北需要一个基进的声音，因为台北真的，我们都说中南部比较绿嘛，然后选完韩国瑜罢免又成功啊，台北市完全不是这个气氛。台北市去年选出来的台北市长叫做蒋万安，然后那个整体就是你很难攻破啊。去年选完之后，我就接了台北市的党部主委，因为我发现台北需要一个这么坚定，就是我们反对中国渗透，我们反对中华民国体制一些国民党相关的这种体制的遗毒的东西在台北，因为我发现台北这个东西很多支持者找不到地方可以去，所以我就接了台湾基进台北市党部的主委。那接完之后啊，因为我工作换了嘛，没有钱可以捐了，所以要跟大家报告说，我今年也要再选一个，就是选内湖南港区的立法委员。为什么？大家知道高嘉瑜吗？对，大家都知道。对。对，我坦白讲点真心话，因为我那个今天没有放投影片，我投影片其实没有放他，我不太喜欢攻击人，因为就是个性不是那么喜欢这样子。可是说真的，去年的选举过程，真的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我们这个选区本土派的支持者是连投票都不想投，甚至是他们说，欣岱你不出来选的话，我投给国民党，我就是不要他上。为什么？因为他现在在做的事情就是他会去上那个中天的，会去上少康战情室，他是少康战情室的固定班底啊。他在那边讲一句话说，对民进党哪里做不好，他讲一句比国民党的议员讲10句还有效。为什么？因为他是民进党的嘛。那可是问题是，民进党就是一个民主政党，对不对？那他是现任的立委，他这次又要选，
民进党没有任何理由不提名他。但说真的，民进党的支持者也不希望他出来啊。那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就是需要有一个别的政党，激进党的人愿意出来。而且说真的，如果大家有在关注我们那一区的选举过程，就可以感觉到哦，我出来选真的上的几率是很小，因为那边还有一个国民党的议员，他在那边20几年的那个地方势力跟里长，那个就是从小看到大的叔叔伯伯的交情。可是为什么还是要出来？为什么？因为2014的柯文哲，大家看到现在柯文哲已经要当总统候选人了，他的支持度最近有一个民调出来，我们刚刚将军还在说那个根本就不可能相信，说只离赖清德是0.1吗？对，一个28，一个29.8，一个9.7。对，差0.1，我们都觉得那个民调不可能啦，不可能，那个太好笑了。可是的确差不多，而且这个现在的柯文哲的热潮，就跟2018年的韩国瑜的热潮真的很像。2018年那个时候，我们有回头再去做非常精确的分析吼，大家会以为说，韩国瑜的支持者就是可能稍微年纪大一点，然后对中华民国是很有这个情愫的。韩国瑜在2018年选上台北市长的时候，他的支持度是20岁到29岁，比陈其迈高很多，跟我们想象的不一样哦。高雄市。高雄市。那因为什么？他那个时候中国花了很多的人力跟资金在洗台湾人嘛。那个时候抖音还没有那么夯啊，那个时候 YouTube 频道、脸书直播，甚至是韩国瑜去上伯恩夜夜秀啊，对不对？他们觉得韩国瑜好有趣哦，很潮很好笑大人那些叔叔伯伯在警告我们说不要乱投票，那个有什么？那个很无聊，我就投给韩国瑜。当然这些年轻人后来也很负责，因为有很多投给他的人也跑来激进当志工了，真的很负责啊。但是现在这个状况不是高雄市长那么简单，现在是要选总统了。柯文哲他的年轻人的支持度真的高，就是他在抖音，他在脸书那个 YouTube 的频道，他的观看数哦，他放一个影片出来，1个礼拜的观看数可以到100万。非常高，然后我们仔细的去分析，有一些跟他这种有交叉合作的一些频道，比方说剪他的短片出来做论述、做 promote 的这些频道背后，以前2018年的时候都是韩国瑜直播造势的频道，所以他们背后其实某种程度有一个很大的中国势力的影响在后面。那台湾基进今天出来就是要对抗柯文哲这个现象。可是我们要看看柯文哲为什么会现在变得这么高、这么大、这么难打？因为他2014年的时候被推出来选台北市长，对不对？2014年的时候，2014年他有来过这边吗？有啊，因为我去菲尔丹菲亚的时候，就是很多前辈跑来说，有够气啊，气死了！当时我支持他。台湾其实也是，台湾有非常多以前支持柯文哲的人都转成柯黑了。那问题是为什么？你看2014年他还演得很像啊，他说他是墨绿嘛，他说他很讨厌国民党，他跟连胜文对抗是对抗的那么用力的。可是他2018年的时候就露出马脚，对不对？2018年那个时候他说两岸一家亲，他说双城论坛一定要办。然后他面对很多，他对蔡英文态度差，他面对很多质疑的时候，他没有正面回应，他就笑，或者是讲一些 punchline， 讲一些那种媒体会觉得很有梗的话，但他从来没有明确的立场。但是2018年的时候，民进党推一个姚文智出来，那个时候多少人觉得姚文智不会上，所以含泪投给柯文哲。好多这样的人，那些含泪投的票，最后都养成现在这个柯文哲总统候选人，养出一个20%的台湾民众党。那其实这个是全国的状况，把它缩小，回到我的选区，其实，在内湖南港现在就是这个状况啊。很多人觉得说，我投的票如果这个人不会上，我投票是不是浪费了？票没有浪费的啦，你投票不是只有上跟不上，每一张票它最后都是一个数字，这些数字全部都会变成日后再来考量的基准。2020
2020的时候啊，台湾基进得到3.5%的政党票支持。你知道3.5%在这个世界上代表什么吗？国际媒体会说，台湾坚定台独的政党就是有3.5%的支持度，因为我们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政党。我们一开始就讲的 plain and simple， 我们就是要做这个。那你说这样子的政党存在有没有什么好处？去年那个 Pelosi 来台湾的时候，台湾基进有去接机。那他来台湾的时候啊，我那个时候回想，好险有去接机，因为那个时候一去机场看到的是新党跟统促党，跟一些 NGO， 就是那种和平统一促进会啊，类似这种，他们拿着一个非常大的 banner， 上面写“老妖婆滚出台湾”，台湾不欢迎美国，美国是要骗我们 ，devil evil。那只有台湾基进是站在那边说，我们欢迎美国，台湾 is not a part of China。只有台湾基进站出来，为什么嘛？因为民进党现在在官方，他们是用一个官方政府的规格来去接待对方，可是并没有一个在野的声音可以接住这个东西。所以台湾基进一旦出来了之后，我们整体的光谱就可以变成民进党在中间，然后让台湾基进来对抗国民党，台湾基进来对抗民众党，台湾基进对抗新党统促党，让台湾基进站在这边站得越稳、越大、越久，我们就可以把这些政党的影响力越来越小。这个是我们想做的事。对，那还有一个就是回到我们现在的这个选区啦，其实有一个跟政党统独光谱比较没有关系的，但是也想跟大家分享，就是以台湾来说，现在年轻人要从政的门槛真的太高了，太高了。你说一个25岁学有专精，他可能出社会工作了2-3年，对政治有一些想法，然后想要改变社会的年轻人，他如果要出来选举你要不是爸爸是谁，或者是有很多很多的钱，你真的很难选啊。于将军一定知道，外面的看板1块1个月要2-3万，那你请一个全职的党工，或者是你请人家发面子什么什么，那些都要钱。那我去年在台湾那个台北的内湖南港选市议员啊，我刚刚说我选3个月嘛，我3个月内是那个时候拿到了1万多票，那距离当选大概差1000票。其实这个成绩对于很多政论节目本来有在预估的人会觉得说，哇，真的是跌破眼镜，因为当初大家都觉得我大概2000票，当初那个就是被看衰到我走在路上，那个其他的候选人都把我当成空气。所以我拿到1万票之后，我谢票，还有那个民进党内部的人还说，我们都没有想到你会那么多票，跟我说。可是我去年的选举，我只花了大概200多万。为什么？鼓吹台湾人不关心政治，鼓吹台湾人放弃这个社会的这些声音打回去，这个是现在一个非常重要的力量。所以今天来这边跟大家简单的分享，我也很期待等一下 Q&A 可以做一点交流。那也欢迎大家就是有什么问题真的都尽管问，然后我也很希望可以把大家想要了解的事情，或者是对台湾基进的一些疑问，甚至是还有一点小疑虑的地方，很老实的跟大家一一交代。对，谢谢。再来，咱个邀请咱俞北辰将军来替咱中央讲几句。理事长，还有前辈，那个2位这个台湾会馆的先进，还有吴医师，大家算晚安天还亮，讲好奇怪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俞北辰，大家看到我好像很熟悉，有点陌生熟悉是因为常在电视上看到，陌生是我这种身份踏入台湾会馆应该是屈指可数应该没有深蓝的体系的进来过。刚才吴医师说他是学医的，他是学救人的，我是学军事的，我是负责杀人的但他救过人，我还没有杀过人。大家就很奇怪很多人说为什么俞将军为什么一个深蓝？而且我是大概陆军官校毕业，
最年轻升少将，我45岁就升少将。对，其实我不知道大家鼓掌，我是要告诉他我有多悲惨，你知道吗？别人升少将都是兴高采烈，我升少将是如履薄冰，因为我去接的那个单位是洪仲丘出事以后的那个单位。那个单位，我去接旅长的时候，我上校占少将缺，到那个单位报道。我在那个单位当连长，在那个单位当营长，回来当旅长升少将，你很高兴，对不对？我告诉你，心里超沉重，因为那时候我们湖口林区的树，如果长脚都会跑掉，因为很黑啊，很黑啊。什么范左线魔鬼士官长啊，什么某个副旅长会把阿兵哥搞死啊，大家都是非常黑暗，在欺负人的。那我这个旅长进去就变成大魔头了，那个新闻都报道，现在由这个国防部派了一个非常严格要来整顿这个单位，大魔头来了。那时候啊，所有单位里面的志愿役士兵，就是签下去当志愿役，都跟政战部申请，我后悔，我不干。为什么？因为这个单位太黑暗，所以我就去接这种单位。1年后，我们本来有12%的志愿役士兵，我报到1年后我本来认为应该会增加，变得更少，宁可调外岛，都不要待到我们单位，因为这个单位太硬，很多人来督导，报纸每天在报，政论节目每天在黑我们。那我就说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变，所以我用了很多的方法。大家在台湾当过兵有没有？哇，还是蛮多的哈！哇，谢谢你们维护了台海和平。以前在台湾当兵，你们去餐厅吃饭，长官是不是像这样有长官桌？长官坐上面，对不对？长官吃的鸡腿是练过举重馆长级的鸡腿，最后面一个兵吃的鸡腿是得了小儿麻痹的鸡腿。哦，那打碎很差谁哦，差很多。我当旅长的时候，第一次我就坐这边，哇，鸡腿好大一只，这单位伙食好，我伙房班长。哪里可以买到这么大的鸡腿？报告旅长，告诉你们，全旅每个人都这么大只啊！我们就是这样子，我们对兵很好。我来最后一个兵起立，把你的餐盘跟我兑换。那个班长开始流汗，班长开始流汗，你知道？那个兵拿过来说：“哦，旅长，不好，不要给你换。哦，我的餐盘拿去吃，你的餐盘给我吃。”那一餐，我终于感觉到木乃伊的感受了。那只鸡腿真的是小儿麻痹、干燥，跟木乃伊一样，没什么肉。从此以后，我就说不要有长官桌了，把长官桌撤掉，跟外面的素食店一样，一桌一桌摆好。从11点半到1点半，所有阿兵哥自由上下餐厅，拿着餐盘就去吃，然后什么菜自己打。然后这些长官说：“那我们一样啊，你们缴的钱又没有比人家多，你缴的钱也是一样多，全部上餐厅吃饭啊，坐哪里随便坐。”所以我第一天去吃饭的时候坐下来。旁边大概5公尺之内都没有人，谁要跟旅长坐在一起啊？对不对？山珍海味跟将军坐在一起，那都不好吃了，跟有辐射线、放射性的毒物一样，5公尺之内没有人。后来开始我就抓一个兵官，来，包旅长干嘛？我这鸡腿吃不完，帮我吃啊，拜托了，来吃。第二天，我这个狮子头我不想吃，给你吃了。这个油豆腐帮我吃一下。哇，那晚上中午回去我都吃泡面，因为都分给人家吃了，都分给别人吃。发现不错，小兵的反应很好，就跑过来。不好意思，我跟你讲个八卦，什么八卦？我们那个连长都不操课。我说他在干嘛？他在房间里面打电动。你不要说是我讲的哦，不要说是我讲的哦。我说连长为什么要打电动？他说他破关破了3个月都还没破，他一定要把它破关。不好意思，不要说我讲。我说好，我连你的名字都没有记，所以我不知道你谁讲，我只记得是哪个连而已。那我就利用下午阿兵哥都出去操课，我就一个人，也不带侍从官，一个人就晃到那个连长室。那我想说应该在里面嘛，因为有人线报。那我就问安检士官，连长在不在？安检士官，连长去操课了。我说好，那我借连长室上个厕所。我就钻进去，吓一跳，见鬼了！旅长跑来了。我说你在干嘛？抱了半天。我说你在玩电动玩具哦。我说你在玩什么？他讲了一个我听不懂。我不玩电动玩具，我听不懂。我说借我看一下，教我玩一下好不好？我说我不会打电动玩具。哇！我第一次看到上位连长手拿的那个电动玩具会发抖。对，跑连长，我下次不敢。我说没有。我说你什么时候破关？破关了，1个礼拜破关。
破了关来找我，不破关不准来见我，不准休假。哇，他2天就破关了，他2天就破关了。后来的时候，报告局长我破关了，我说好，你为什么玩电动玩具？报告员破不了关，我说我帮你破关了，赶快去带部队。我说我们国家给我们的薪水不是叫你打电动玩具的，是要去照顾官兵。他说：“报领导，你怎么会知道我在打电动玩具？”我说：“我来借厕所啊，谁叫你的门是开着的？”他下次打电动玩具会锁门啊。对，就这样子慢慢的跟阿兵哥跟军官拉进去，我也没有处分他，因为我处分了他，他一定会找阿兵哥嘛，阿兵哥就完蛋。我也没有处分他，我就开始每个单位我有29个连队，一个连队我就去，什么时候去不知道。那这些干部出门了，开始照顾弟兄了，开始关注弟兄了，部队就正常。我记得我刚接旅长的时候，马英九约见我，马英九说：“那个于将军啊，你是全国最年轻的将军，你有没有把握把虎口装甲旅带好？”我跟他说没有把握啊，没有把握，国防部长保你耶。我说报总统，我才刚去单位报道，我跟你说有把握就在骗你。我没有把握，但3个月后你来我们单位看一看有没有改变，有改变，那就是我带好；没改变，把我拔掉，我就退伍回家来吃自己。快3个月来以后，他说有没有改变？我说不要问我，随便抓一个阿兵哥，问阿兵哥。阿兵哥看总统来了，吓一跳，总统怎么来了？那个你们单位旅长有没有什么新的规定啊？我们旅长说，以后阿兵哥训练的时候训练，休息的时候可以散漫一点，不用太严肃。很久吓一跳，旁边国防部长在流汗。我说包总统，我讲的是对的啊。我们国军最差的一点就是训练的时候不训练，睡觉的时候再训练。白天要训练，在体能训练，在丢手榴弹，在玩刺枪不刺枪，到了晚上睡觉，那个班长说2动2、3踢下床，伏地挺身预备。睡觉的时间在练体能，操练的时候在鬼混，对不对？所以我说改变，训练好好训练，休息好好休息，这就是我做的事。后来马英九就觉得很满意了。我们单位去演习，第一发这个刺针飞弹是我们打的，我们单位打的，全国第一发刺针飞弹。虽然他说哎呀乌克兰真能刺针飞弹，我打过啊，我打过，那很贵啊，一发刺针飞弹出去这个可以买一部台湾的国产车，所以国防便不便宜？国防不便宜，国防很贵，可是国防不能省。我说有几种钱不能省，让孩子念书的钱不能省，孝敬父母的钱不能省，还有保卫国家的钱不能省，这3件都不能省，任何一项你的国家就完，你的身家就完。那大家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将军当得好好的提早退伍了？如果我没有退伍，我现在可能还在台湾的某个地方担任中将，为什么退伍？我发现一件事，中华民国国军有缺了1个人出来，帮国军跟人民之间拉近距离。没有人知道国军在干什么，围墙起来，门关起来，里面在干嘛不知道。所以为什么当时洪仲丘出了事以后，会有这么多人上凯道抗议？就黑箱，不知道国军在干什么。所以我就说，我少将升2年以后，我退伍，我上媒体。我要把国军的辛苦，还有国军产生的问题公诸于世，让大家知道，国军受委屈的时候，至少我有这么一个老兵在帮他们讲话。国军做得不好的时候，我也不会一昧的袒护，我把他的问题点出来，希望能国军变更好。缺这么一个人，所以我退伍下去之后，不可能一下去人家就找我去上节目。阿兵哥会讲什么话？阿兵哥只会说 yes or no， 其他都不会说。但是呢，我去以后跟他们讲道理，跟他们说清楚、讲明白，讲了实话。国民党一看，哇，怎么有这么一个退伍将军流落在民间呢？赶快把他抓进国民党来服务。一查，我连党籍都没恢复啊，失联党员。然后我说先不急着加入国民党，因为现在我有更重要的任务要年金改革，大家记得吗？刚才吴医师说年金那个韩国瑜的崛起。韩国瑜的崛起跟年金改革有绝对的关系，因为年金改革，蔡英文当总统后认为年金改革不改革会破产。那就我们退伍军人跟退伍军公教来讲，那是一个感伤，那是一个忧郁。为什么？我本来有钱的，我每个月存5000块、6000块，到了年底可以给小孩红包，可以给孙子红包，带孙子出去玩。可是这一财没了，没钱了。所以当时你们都认识的一个人叫吴思怀，他就说：“于北辰，你年轻，出来上街头，
帮忙做主持。我第一次上街头就是20万人聚集，年金改革，然后面对着总统府，要总统府给我们公道。那当然了，我们当时认为说，国民党也应该出来啊，国民党不是一直很挺军公教吗？国民党的立委要出来帮我们挺一下。国民党立委说：“哎呀，我们人不够啊，我们的席次太少，你们这个抗议是无效的。”还有一些国民党私下跟我讲说：“哎，你们都退休了，领那么多干嘛？对不对？我们工作这么辛苦，你们都退休了，不要领那么多了。”我心中觉得，就是没有砍到你不痛，砍到我痛，所以抗议。最后抗议失败了，年金改革一样改，所以才会把这个力量凝聚到韩国瑜身上。韩国瑜才会一次在那个台北市议会跟王世坚、福隆王的对话。一句话，问世间情是何物，真叫人生死相许。就这么一句话，韩国瑜莫名其妙爆红，选上了高雄市的市长，然后选总统。但这一段我都要检讨我自己，因为我都是里面跟着摇旗呐喊，跟吴医师说那个盲目的追随者之一，我都在里面。为什么？因为年金改革的恨没有消失。我一个月被砍的不多了，25000块，一个月被砍25000块。我本来不知道，后来我太太跟我讲，因为我从跟她结婚以后，我就不知道薪水该长什么样，从来没看过。到现在当议员，我也不知道议员领多少钱，对，反正就是他养活我，都是这样。但是心中会恨，怎么会这样？怎么这样砍我们？后来很多人说，那我们就要出来颠覆他，把他推翻。组织一个这个游击队，蔡英文到哪里就抗议到哪里，把这个政府颠覆。这时候我开始想，不对，这不对，这不是你们当时叫我不能做的台独吗？推翻政府不是台独在做的事吗？现在怎么变成你们在做嘞？我就说，你们现在在做这个事情，要推翻政府、颠覆政府，不是你们当时告诉我的反台独吗？你现在去做这个事，不是跟你们当时讲的台独这个无恶不赦的分子一模一样？在座很多都是当时被通缉，对不对？流亡海外，最后决定跟他玩到底，才产生了中华民国真正的民主，台湾才变成民主国家。我说你们这不是跟台独分子一样吗？去颠覆政府，他不一样。这蔡英文啊，剑阁上市，不拿国旗，不唱国歌。我说那你要沟通啊，不见得要推翻政府啊。哎，你不懂，你慢慢你的思想已经变成绿化，你被民进党洗脑，被绿化，甚至有人说你是不是拿了蔡英文的钱？蔡英文是不是给你钱？是不是每个月你被砍25000？蔡英文补你25000，所以这么听他的话？我说这叫做无理取闹。这时候我开始改变，然后我说是不是也透过一些方式，把台湾的族群这种分裂让它变团结？否则台湾永远在分裂，统的、独的，还有一些这个什么事都不管，分成3块，台湾怎么进步？是不是有个方式让台湾这些慢慢团结，不能全部，大部分团结起来？所以我开始鼓吹一句话，他说你是哪一派？我说无党无派，我退出国民党。不过到现在为止，他们还在催缴我的党费啊！我都退党了，还催缴我党费，我都无党籍当选议员了，我还在催缴我党费。我就说你们自己玩，我不是国民党，我无党无派。那你是什么颜色？我说我是国旗色，我走的是中间路线。为什么走中间路线呢？我希望把统跟独拉回台湾的精神。台湾就一个，那很多人说，那你心目中的中华民国是什么？我就跟他讲台澎金马。那对岸国台办就帮我冠了一个名叫华独啊。他说台澎金马是中华民国，就说华独那个是糖衣毒药，借壳上市啊。我说谢谢称赞，我们本来就是国家，我们的国家本来就是独立的啊。我有自己的军队啊，我没有拿解放军的钱啊，我们也没有拿他们的纳税人的钱，我们的税是我们台湾人自己缴的啊。所以我们本来就是独立自主的国家，没有话讲，我们就是独立的国家，我就是华独，谢谢称赞。我说可以颁一张证书给我，说中华民国已经独立了，不许颁了就两国论，本来就两国嘛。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本来就是两国嘛，怎么是一个国家呢？如果中华民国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那把我从军32年的青春还给我，我不要当兵啊！我为什么到马祖去？我为什么要守前线？为什么要守海上？
一个国家守什么？就是两个国家。你是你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我是我的中华民国。那以前我进入军中，民国72年，1983年我进入军中的时候，我的呼口号第一句我到现在还记得，呼口号的第一句叫做奉行领袖遗训，第二句叫做服从政府领导，第三句消灭万恶共匪，第四句解救大陆同胞。这是当时的4句呼口号，我到现在还记得。后来等到这个中共慢慢强大，我们的口号改变，是谁改的？我不知道是哪一任伟大的总统改的。第一句叫做奉行三民主义，第二句没改，服从政府领导，第三句叫做保卫国家安全，第四句到现在干脆不喊，叫做完成统一大业。那个时候的统一是谁统谁？是我们统他们，是中华民国反攻大陆统他们。现在的统一大业是什么？是习近平要赤化台湾，所以现在还能统一吗？现在不能统一啊。那很多统派人士就讲说，于北辰你没有种，你不敢反攻大陆。我们讲的统一是反攻大陆，我说你最好到国台办面前，到习近平面前大声的讲，习近平召见你的时候，你跟他握手，我要消灭你，我要反攻大陆。你敢讲，我佩服你。啊，你们是逼宫逼近的，哎，主席好，主席好。一样嘛，所以很明白了，那个现在的统一不是台湾去反攻大陆，而是习近平统一台湾。绝大多数的人不愿意，为什么？统一台湾之后，我们不能再选总统了，我们变选特首，变选特首。现在香港如何？香港有自由吗？香港没有自由，所以台湾不能变香港，台湾也不会变香港。为什么？台湾有自己的军队，香港没有。台湾有自己的民主制度的选票。台湾有自己的独立自主的经济，台湾有引以为傲的台积电，旁边还有一位最大的客户在这里哦，所以台湾不会变香港，可是不是口号，台湾变香港不是口号，台湾变香港需要付出很多人的青春跟血汗，所以很多人说于北辰，你会是为了要上节目啊，所以你说你反共，我说我从来没有放弃过反共，如果我以前放弃过反共，我就被抓去白色恐怖一起关了。我没有放弃反共，我现在还是没有放弃反共。我说，如果我为了要闯声量，为了要这个拼自己的知名度，我等到60岁再喊反共啊？大家知道为什么吗？60岁少将厨艺，打仗不用上战场。我今年55岁，我现在喊反共，如果真的打起来，我有位置的，我在国军有位置的，我有报道的地点，所以我的反共不是独善其身啊，我的反共是要兼善台湾。这是我的想法，而且呢，如果我不跳出来讲，会有很多的退伍老将，他跑到对岸去打高尔夫球，跑到对岸去听习近平讲话，跑到对岸去跟习近平握手。你让所有在部队拿着枪捍卫台湾的这些阿兵哥、这些军官，他不知为谁而战。以前在台上跟我讲，对不对？捍卫中华民国、捍卫台湾的总司令，跑到对岸去开学校。以前带着我演习，说要把这个侵略台湾人全部消灭的人，跑到人民大会堂坐在那边听他讲话，这样子，阿兵哥，我们的战士，我们的国军，他怎么说要枪口对谁？所以我跳出来之后，我告诉他，还有一个将军脑袋是清楚的，还有一个将军敢跟这些老将军对抗。刚开始很惨，哦，非常惨，有多惨？我跟大家讲，大家50岁以前交的朋友才是真朋友吧。对不对？一起，我们尤其在念军校，15岁睡一张床，对不对？内裤晒到晒衣场去，回来不见了，就去偷旁边的，所以我们有一些同学很天才，他就用那个麦克笔在那个内裤上面写“我有梅毒”，我有梅毒，最后一样不见了。过2个礼拜，他在晒衣场发现他的一件裤子。后面给他写我也有，这么亲密的朋友，大家一起15岁到50岁退伍离开军中，我这些跟我可以说穿一条内裤长大的好朋友，到现在还跟我联络，剩5个，其他都不跟我联络，为什么？因为他们说我变了，你怎么可以离开国民党？你怎么可以背叛国民党？我说国民党跟国家哪一个重要？他说那你怎么可以支持民进党？我说谁当总统我就支持谁，这就叫做军人嘛。军队国家化就是这样。
我不能因为换了总统，我就叛变了，那叫政变了，跟瓦格纳集团反普丁反了24小时就不见了一样。我不能做这种事。他就说，你忘了哦，蔡英文砍你的年金哦，你恨不恨？我说恨。那你为什么还帮他？我说国家安全、台湾的平安跟我的年金是小事，国家安全才是大事。没有了国家被消灭了，台湾不见，台湾被共产党统治了，你发给我新台币有什么用？对不对？没有用。所以我说，因为有国家，我们才有生活；因为有国家，我们才有福祉；因为有国家，我的小孩才可以长大。另外，在对岸的人，我也跟他说，因为台湾的存在，你们在那边卖台才有立场，才有票房。如果台湾不在，你们在对岸连卖台的本事都没有。所以说，黄安、邱毅、黄志贤，他希不希望台湾被统一？我告诉你，最不喜欢被统一的就是他们。因为台湾被习近平统一之后，这些人没有市场，你只是14亿人之一，14亿分之一，跟他们一样。现在他们可以在中国做节目，可以在里面做一些骂台湾的节目，为什么？因为有台湾在。所以我每次碰到这些名嘴，比如说邱毅有一段时间在骂我，邱毅就说俞北辰以前是国民党培养手上最光明的一颗星星，可能会干到总司令的，居然骂国民党骂这么凶，你们国民党真是这个瞎了眼睛捧这个人。我没有讲话，我都没有回话。后来他又去骂李正浩，说李正浩以前是朱立伦捧上来的人，现在他骂朱立伦骂最凶。我年纪大了我比较有修养。我说正浩算了，别理他。李正浩说怎么可以不理他？他说将军，我跟你讲，你是有修养。我干了一件事，马上让邱毅闭嘴。我说你干了什么事？我把邱毅以前在媒体上面骂共产党，说要反共大陆、消灭万恶共匪的录影带资料全部汇整起来，寄给国台办。他说他寄给国台办说，邱毅是要颠覆你们的，你们不要被他骗。这封信寄出去之后，邱毅真的闭嘴，邱毅真的闭嘴，再也不说了。在大陆吧？他在大陆，他在平潭岛开了一个邱毅说一个节目，在赚人民币，骗钱嘛？骗钱，所以没有我们他不能骗了，没有台湾他们不能骗，台湾不见他就没得骗，你知道？这就是这些卖台的人，其实他们是爱台湾的。黄安爱不爱台湾？黄安超爱台湾的，台湾不见了他就没了。真的在中国那一些铁公艺人你认为他爱不爱台湾？他超爱台湾的，因为他很怕台湾不见，台湾被统一，台湾被统一他们就没有市场，台湾被统一他们就没有舞台，台湾被统一他们就没有身价，所以他们是最爱台湾。所以每次看到他，我就跟他们笑一笑，我说爱台湾一起来你爱台湾跟我爱台湾不一样，我爱台湾是要保卫台湾，保卫2350万人。你爱台湾是为了保你的饭碗，保你的钞票，就跟以前我们在军中，你知道吗？我以前在军中有2种爱狗人士，小狗很可爱，对不对？我们看到小狗说，哎呀，好乖，好乖，好乖，跟我一起站卫兵帮我看着我不会睡着，也可以作伴，不会害怕。小狗是人类最好的伙伴，这是一种爱狗人士。另外一种爱狗人士是爱到他跟他变成一个人了。就把它煮一煮吃掉，吃狗肉的人。军中有2种爱狗，一种是真的爱狗，一种是爱吃狗。这2种人都很爱狗，对不对？所以说爱台湾有2种人，一种是真心爱台湾，像我们爱台湾，会为台湾付出任何事情；另外一种爱台湾是要吃台湾，没有台湾他没饭吃，没有台湾他没得骗，没有台湾他没身价。所以说，对，都是爱台湾，爱台湾的角度不一样。可是这种人可不可恶超可恶。可是呢？可恶之人必有可怜之处你往另外一个方面想，这些人真可怜，无根的浮萍，无根的浮萍。很多我的长辈问我，他说你是哪里人？你是哪里人？我以前会讲中国人，为什么会讲中国人？因为以前中国都不出来以前中国都把自己锁在里面嘛，不出国。我们到全世界各地去，像在这边有50年以上的。在刚到那个美国的时候，中国留学生就是我们为什么？因为大陆人出不来，我们就是中国留学生。可是等到他们人越来越多，他说我们是中国人，我们得跟他做一样的人。
我就说我是台湾人。现在我们的护照上面写台湾，谁经过海关而跟他讲你从哪里来 ？Republic of China， 说不定还会咬到舌头。直接说台湾不是很快，又好懂又好懂，而且最近习近平跟普丁让我们更有名了。哦，让台湾发光发热，让全世界认识台湾的普丁跟习近平，加上一个 COVID-19， 这3个人让台湾在全世界被认识，防疫做最好，口罩送到全世界。普丁打乌克兰，让大家看到台湾的重要性；习近平的流氓行径，让他知道印太战略上面最重要的一个点就是中华民国，就是台湾这块土地。所以这3个人是台湾的恩人啊。所以我常在讲嘛，有仇之人不要急着报，因为他也会变成你的恩人。讲个故事给大家听。有一个国王好大喜功，射箭射得非常准啊，百步穿杨，啪就可以射到。在他们城外有老虎啊，有一个老虎，百姓都说这个老虎会咬人，他就带着大臣出去，百步外啪射死一只老虎，然后过去看这个老虎，哇，被我射死了。回来以后，整个城里面的这个民众围着他欢呼，哇，这个好棒。后来这个有人跟他讲说不对，你射死那只是母的啊，还有一只公的在，你要给他全家让他灭亡，否则公的会找你报仇。这个国王就心里想，对我这么神勇，走，再出去一次。他就是那个宰相，那个丞相就跟着他。国王马骑得很快，阿兵哥都是用跑的，用追的。那个丞相骑着马跟他一起去。丞相跟他说，哎，这个老板，不要射老虎了啦，赶快回去啦，哦，不要射他。他说我一鸣神武，你是怕我射不中吗？他就跑了，一箭看到老虎出现，一箭就射中，射中之后他就骑马去追。那丞相就跟着去嘛，就跟着他。后来一看，哎，没有射中，那个箭射偏了，射到石头上，老虎不见了，老虎躲起来了。他下去把这个箭拔出来的时候啊，出现了一群食人族，把他围起来，把这国王围起来。围起来之后哈，这个丞相被抓了，这个皇帝也被抓了。可是皇帝呢，这个国王啊，他在狩猎的时候，他的小指头被老虎咬掉了，所以他只有9只指头。2个一起被抓去以后呢，然后这个国王就很生气，可恶啊，这老虎没射到，对不对？还被抓了。然后这个丞相跟他讲说，国王不要生气，这一切都是老天安排最好的选择，不要生气。这个国王很生气啊，说我都被抓了，还最好的选择。他说我如果能够回到我们的城堡里面，我一定把你关到死为止。那这个丞相说，哎，这个不要生气，还是最好的选择。然后呢，这个国王就说好，我留下来，你滚，你给我回去，我不要看到你。然后这个食人族一看，哎，这个人比较胖，国王比较胖，应该比较好吃嘛，他就把这个人给吓跑。丞相就跑回去了。最后国王要被食人族拿去吃啊，食人族少一只指头。他们你怎么少一只指头嘞？他这个不能拜，这样拜对上天不敬啊，上天会给我们灾难。国王就光着屁股，衣服都被扒光了，光着屁股跑回城堡。看到这个丞相说：“开门！”他要进来。他说：“哎，把丞相放出来，不要关他了。”这丞相出来说：“皇帝你回来了哈，国王你回来了，恭喜你回来，你看最好的选择吧。”这时候国王很高兴，为什么？他断了一只指头，当时被咬断。那个丞相说：“这是最好的选择，老天安排好，不要生气。”不手断了不生气，可是现在呢，因为他断了一只指头而没有被吃掉，他就因祸得福，没有被吃掉。他说：“丞相不好意思，我错怪你哈，你当时讲的是对的，不应该去追老虎哈，我活得回来了，谢谢你。”这丞相马上跪下来说：“皇上，谢谢你。”他说：“为什么谢谢我嘞？”他说：“因为你断了一只指头哈，你不全，所以食人族把你放回去了。如果你当时没有把我赶走，我跟你一起被抓的话，我就被祭天了。我五指都全嘛，所以说哈，有的时候眼前的坏不是坏，或许会因祸得福。台湾也是如此。台湾处在印太战略最重要的一个点上。你说我们台湾如果能发一支箭，2300万人一起滑到夏威夷旁边，中国就不会侵犯我们，对不对？可是滑不动，台湾滑不动，因为台湾在这个位置，台湾才有价值；因为台湾在这个位置，台湾才具备全世界瞩目的焦点。所以整个印太战略上，距离中国最近就是台湾。整个印太战略上面，跟中国语言相通，
血缘相近也是台湾。那如果台湾被中国并吞掉，全世界会受害，因为台湾的花莲可以直接威胁到太平洋。现在中国的军舰出不来，在海南，为什么海南出不来？巴士海峡那个地方水很浅，它还没有出来就被锁定，所以它出不来。可是如果他把这个航空母舰或潜舰的基地放在花莲港，那不得了，一出来就到全世界了。所以台湾重不重要？台湾太重要了。正因如此，所以台湾才会被世界重视到。正因如此，台湾才有改变的权利。所以台湾能不能够从此之后变成华人的希望？习近平为什么讨厌我们？台湾多小，一个点点而已，外面这个海参崴、爱魂、江东64屯多大，被俄罗斯占领，为什么习近平不去把他们要回来？因为打不过俄罗斯嘛，俄罗斯比他强，未来会不会不知道？俄罗斯越来越弱。如果台湾能够慢慢把我们的防御力量加强，你说台湾要单独打赢中国解放军，我告诉他说不可能，打不赢啊，它太大，它太多了。可是再多的飞机、再多的战机、再多的飞弹、再多的航空母舰，在台湾海峡这么狭窄的空间里面，我们的国军可以创造决战时空里面绝对的优势。因为在我家打仗，所以我可以布满了很多机关，我可以布满了很多飞弹。你再多的军舰、飞机过来，你塞不进来。就像这么大的广场，对不对？把我们全世界最伟大的武道家已故的这个李小龙请到这边来，搭在这个地方，没有人打得过他。截拳道太厉害，美国人这么强壮，看到李小龙就傻眼。可是如果到一个小房间，对不对？一个小房间，只有这边1/10大的小房间，里面塞上100个人，李小龙没有办法，全部挤在一起了。有没有看到周星驰拍那个《神龙记》一样，一个轿子里面塞100个人，每个人都脸并脸，你的手怎么动？一样。就跟台湾海峡一样，中国解放军再强，塞在台湾海峡，优势在我们，因为是我们部署的，所有的空间我们掌握，所有的情势我们掌握。解放军过来，台湾海峡会成为他们的葬身之地。所以我前一段时间有个报纸访问我就跟他讲，他说你估计中国会不会打台湾？我说会，而且一直想，他为什么现在没有打呢？因为现在中国是一胎化，各位知道吗？中国一胎化，很多人家里就一个宝贝儿子而已哦。这个宝贝儿子去当兵，说好，你奉命去打台湾，要过台湾海峡，90%的人会丧命，会沉在台湾海峡里面。可是打台海跟打中南海哪个比较容易？打中南海比较容易啊，中南海不用渡海，直接打习近平就好。就跟瓦格纳为什么打乌克兰不去打普丁，你知道吗？因为打乌克兰会送命，会出人命，瓦格纳死很多人。打普丁最多就是把你解散而已，还会分到一笔遣散金。所以瓦格纳做了一个很好的示范，打乌克兰会出人命，不如打普丁、打莫斯科。所以解放军如果叫他真的要打台湾要打台海，不如打中南海，比较快。所以我说解放军会不会打台湾？习近平是一个非常没有自信的领导人。所以说他很怕他的部队叛变，所以他的手下的上将、中将、少将，每1年就换一次，就是让你还没有搞清楚你的连长、营长，你就换掉，怕你掌权，怕你造反。所以正因如此，一直在换主官的部队怎么打仗。一个单位里面你还不认识，就要渡海，点名都点不完，就掉海里去了。所以说，这是解放军现在存在最大的问题。但是呢，习近平的做法就是，他想不花一枪一弹就拿下台湾，怎么办？认知作战，就是让所有台湾上所有在全世界各地的华侨都认为台湾的国军挡不住解放军，都认为台湾的国军是解放军，不是解放军的对手。所以找了很多以前国军的高阶将领来说，解放军是草莓兵，国军是草莓兵，解放军好厉害。国军是草莓兵，解放军好强。然后呢，解放军只要稍微有一点点动作，这些就吓得投降，不花一枪一弹就把台湾拿下。这是习近平想做的。所以前段时间有很多人跳出来说国军不能打仗，国军是草莓兵。所以因为这样，政府要有反应，把我们的兵役从4个月变成1年。那么当时国安会秘书长有找我去跟我交换过意见，说我赞不赞成这个兵役从4个月变1年。我跟他讲，
我说你能解决我几个问题，我就赞成；不能解决，你要赶快解决。第一个，你要有兵，很简单，可是谁来带？要有军官啊，要有士官啊。你恢复1年制的兵役，一下子多了9万人，9万役男要入营。请问9万役男，整个算起来，有几百个中校营长，有上千个上尉连长。我说这些连长带兵的人哪里来？我说我们如果说选举很简单啊，选举今天增加了20个这个议员，就增加20个当选，选出来就可以当了。可是连长、营长，你不经过历练，他不能当的。不能满街说，哎，我征召300个中校营长来，愿意的来，来了也不会做啊，来了也不会做啊。我说你要有时间把这些干部恢复。第二个，要把训练场地恢复，光有兵没有用，要有地方设计。第三个，资源要够，你不能有兵来给他最烂的装备。我说这3件事能解决哦，你就大胆的恢复1年的兵役，我都赞成。所以大家知道为什么是94年次才要当兵？各位知道吗？这是算出来的哦，这是算出来的。为什么94年次要当兵不是94年，94年次。为什么94年次要当兵？104年啊，讲错了，104年。104年，今年是民国112年啊，所以104年要等到114年。才会满，不对，我讲错，94，乱了，94年，民国94年出生，要到124年才会满20岁，所以今年还有时间，要不然114年才会满，所以要把这个时间点算到2年的时间来做准备，然后绝大多数的人会念大学，所以要22岁才会当兵，所以争取到了4年的时间，这4年的时间要把干部补齐，要把装备补齐。要把训练资源编出来，所以要恢复1年兵役，不是今天讲明天就能做，国家准备了4年的时间来调整，所以这个民国94年次的役男要恢复1年，这经过计算，经过装备，经过干部培养，经过资源调整3方面的配合，才定出94年，所以不是94年这么倒霉，这是算出来的。所以说大家千万不要认为国防事务是一触可及，随时可以变。这是经过计算。那最后我做一个简单的结论，就是台湾到底在2024年，是3组候选人还是4组候选人，对不对？我的判断，会不会出现第4组，要看侯友宜的民调有没有一直疲弱不振。如果侯友宜的民调一直往下掉到15%左右，第4组候选人一定会出来，一定会出来。今天的民调侯友宜好像是16.7还是16.8，还是很低，所以会成为4组候选人出来选的几率非常大，非常大。那4组候选人大家都知道最后的结果是怎么样，大家都知道最后结果是怎么样，所以我们通常不会随便去攻击柯文哲，也不会随便去攻击郭台铭，因为这2个人，我个人认为不要把他们打趴了很麻烦然后侯友宜现在很努力在选，我也希望他赶快变成一个正常的侯友宜，否则国民党如果消失以后，让柯文哲的政党长大，不是好事。国民党如果说是一个老的不成才的老先生，我没有说老先生不成才绝大多数老先生是很成才，他是个不成才的老先生。柯文哲的民众党就是一个年轻乱撞、没有思考能力的小朋友，小朋友来当总统，跟老先生来当总统都不是好事。要让有国家意识、有台湾意识的人来当总统，我觉得台湾才有未来。所以最后在这边跟大家说，如果大家2024年的选举，大家心中有担忧的话，我还是大家花点钱买张机票回台湾，把你的神圣一票投出来，因为这次很重要。谢谢。讲了好听无？今仔咱开放我时间，互 Q&A
有就考虑着讲咱两个演讲者明仔透早出差飞去吼，要入去纽约，所以咱的问题吼，限制在超1分钟以内吼。啊，你有过来的问题吼，请先问一下，啊，让机会互别人问，啊了你才去问你的第二个问题。所以咱有乡亲要问问题，请举手。然后说你的问题是针对哪一个演讲者？好，那我想问一下那个李将军哦，因为我之前其实在台湾也当过兵嘛，那我是负责资讯站的，就是网络防护团队的。那我想知道说这几年到底国军的改进到底到什么程度？因为我以前在当兵的时候，其实老实说，同梯的义务都很强，全部都是台神经标中那个中央的研究生或者博士生。但是我们的主管其实老实说，他其实根本不懂网络，也不懂资讯安全。那像现在资讯战网站这么的严重之下，台湾的国军到底该怎么改善？谢谢哈，我很快回答。台湾在5年前成立了资电作战指挥部，边接是中将，它是台湾的第4个军种，陆海空加上一个资讯作战指挥部。那当时成立的时候，我们所做的是网络资讯，还有媒体，现在增加了无人机，还有卫星，把这个做起来。那至于说到不到位哈，我觉得很多人问我说，国军准备好了没有？我每次的回答都是没有，对，因为准备绝对没有完美，准备需要更长的时间，越来越好。所以现在台湾现在因为乌克兰战争的关系，我们把这个低轨卫星现在在苗栗有一个发射私人的发射站，但是它的这个侧方的整体的网路其实是遍布了全国，所以国防部跟他是熟识的。我不能讲得太仔细，是熟识的，所以未来低轨卫星会从那边发射。那台湾需要多少枚低轨卫星？200枚以上，要200枚以上的低轨卫星，因为200枚以上的低轨卫星才能够把台湾整体的资讯网络在断网以后能够保留得住。这个你应该是专家哦，所以说未来我们在服兵役的时候，会把有资讯专长、有无人机操作专长的，会往资电作战指挥部来做一个集中。他们会负责这个，所以说这个未来大家可以看到，国军的编装都会改变，因为以前不是不给，以前是要的，他不给我。哦，我记得我在担任少将旅长的时候，我们本来要换 M1A1 战车，哦，后来马英九没有买给我，他说太贵了。然后后来马英九不当总统，我也不当旅长，有一次他遇到我，他说：“于旅长。”你还想要 M1A1 吗？我说我不要。第一个你不是总统，第二个我不是旅长。他说那你怎么不要了呢？我说因为我想要更好，我想要 M1A2。后来蔡英文就帮国军买了 M1A2，还加一个 T， 专门为台湾制造来打造的。所以说未来台湾的国防会机器直追。你在的时候国军非常的落后，我在的时候更落后。我还拿过越战时候的头盔在戴，上面还有弹孔。所以国军很长久以来就是用勤俭建军开始的国军。国军应该要现代化，要资讯化，要网络化，最主要的是没有廉价的国防，国防要花钱。所以说国防会占很多的预算，但是这没有办法，因为唯有强化了国防，大家才能安居乐业。谢谢。很感谢这2位很优秀的那个台湾来的那个将军还有领带哈，那真的是让我们认识很多台湾的现实状况。我觉得这个现在台湾的什么族群的问题啊，什么统战啊这些问题，基本的问题是在国家认同，或者说是国家定位的问题。那你如果国家定位，这就需要那个宣传战哈，就这个 media 就是那个媒体。我不晓得台湾的媒体，其实美国也是一样的。他这个坏的媒体呢，就是把这个坏的东西，把别人这个洗脑，就对的变成都错了，就错误搞不正，是非不分明。所以台湾就是能不能像有一些人比较有钱的人，或者来做自己的媒体，现在已经有了，就是其他补习的教育就是心理战。
你没有国家的认同了，你像你说退役的将军把他推回去，这个都是就是国家认同的问题。那第二个就是我要问的就是说，这个中国方面有很多花很多钱精力来收买这个下面的选票的问题啊，这些问题，大家都很清楚啊。所以有什么方法来防止这些东西啊？这样子的话，台湾人就会族群会融合，还有很多方面就会比较顺利。我先讲那个目前就是一些中国对我们资讯战跟统战的问题。其实刚刚资讯战也讲就是台湾基进从2018、2019年左右就开始起草一个叫做代理人法案因为我们发现说民主国家其实乌克兰是这样最近台湾这边有一些像大家知道有一个叫黑熊学院嘛，就是曹兴诚董事长捐了30亿来去希望大家提升民防意识。那黑熊学院其实做了非常多在研究台湾的资讯战，包括被中国影响。你们去 Google 一个中国影响力指数，黑熊学院这边有一个民主实验室有在评，就是每一个国家的被中国影响的指数。那台湾其实很多年都是第1名啊。那这个东西要怎么样改变，其实就是没有办法说我们 block 掉它所有的资讯，因为你说我们进抖音好了，美国这边光是这吵说要进抖音的事情，其实就引起很多一般民众的反弹嘛。那你要说民主国家，我们不能去扼杀别人的言论自由，所以之前在国内，其实民进党就要提一个叫做数位中介法，它是要去管控这个媒体的社群平台，如果有假消息的话，必须要加以遏制。那个时候就被整个台湾很多，特别是年轻人，他们会觉得说，哇，这个政府在迫害我们的自由，扼杀我们的想要讲的事情。所以这个反弹很大。可是有一个东西是一定要做的，叫做代理人法。目前美国跟澳洲其实也都有这个法案。那这个法案要做的事情，不是限制你的言论，而是它要求所有的媒体，包括像中天、中时，包括像说社群上面有一些内容农场的这些媒体，必须要去公开它背后的资金来源。公开的这个过程，它其实就必须要主动揭露。所以如果说，你今天看到一个消息说这个台湾的疫情很糟糕啊，那个运动场里面都堆满了尸体啊，之前真的有这个假消息。可是你再回头看这个社群平台，要是它背后写说出资的这个背后的资金来源跟中国有关系，哇，那我们全部民主国家的人就自动会对这个消息留一分怀疑了。所以之前台湾基金其实很努力的在推这个，可是很可惜的是说，我们2020年推这个代理人法案的时候，还没有一位立委可以进入到国会推这个东西。所以现在到2023年已经过了3年的时间后，台湾目前没有一个可以保护我们资讯战相关的法案。2020年过了一个叫做反渗透法。那个法案它是说限制这个民意代表在竞选期间不能收受中国的资金来进行一些统战行为。可是呢，反渗透法它只有规定在选举期间才适用。台湾的法律的选举期间，其实大家都是从1年多2年前就开始选了，那个看板都挂了。可是台湾规定的法律期间比较宽松的，大概也只有1个月，就投票前算1个月。所以这个反渗透法2020年过了，到现在3年内。只有罚过1个人，就是那个人真的太夸张，是内湖的一个里长，他在选举期间直接从中国那边拿了快筛来发给他的里民，说这个是中国送的快筛，你们只要选我以后，这些中国的好处你们都拿得到，然后被现场抓到，那个金额又很大，才被判，好像被判2-3个月吧，然后还没有真的就是有被真的就是还在上诉中。那我跟那个之前。基金的同伴有在讲，我们后面有那个文宣，那里面其实就写了基金在过去想要做的这些事情。那回过头来，其实讲一个就是村里长的渗透，因为疫情期间，2019年到2022年这3年，其实村里长，然后包括说公庙的这些实体出席的统战是有比较好一点，因为疫情期间大家不能出去。可是2023年今年年初开始全面恢复，甚至是比之前更严重。我们这边有看到高雄直接有里长跟其他整个里长，然后柯志恩那个之前要选市长候选人，跟一些民意代表，跟北京、上海那边过两岸中秋联欢晚会，然后直接上台说，我们都是一家人，两岸一家亲。
然后包括说有这个拼布的学会，直接说，你们只要花几千块就可以直接到中国来去做交流。那这些行程其实很多都是免费的。其实可以发现，中国对我们的统战的手段，不管是钱，不管是方式，不管是做法，不管是中间的接触，已经越来越可怕。甚至是桃园的议会议长带了10几20个议员，直接整团到中国去旅游了20几天。然后他们这些民意代表去回来，我们是没有办法要求他们直接跟我们交代到底谈了什么事情，见了哪些人，说了哪些话的。所以台湾其实目前有非常多的法规是有缺陷的。所以像将军讲的，就是民进党政府投资了非常多的钱在国防、民防这一块。我们那个《经济学人》杂志之前有统计嘛，就是这几年的台湾政府花在国防的 GDP 其实是占比几乎要2倍以上的。所以国防这些硬实力已经有在慢慢增加，那软实力包括法条的健全，其实就是需要一个真的明确是在对抗这些东西的民意代表进入到国会为大家来说。我记得今年年初的时候，蔡英文来美国嘛，跟那个 McCarthy 见面，然后那时候演讲不是讲了一句话，他引用那个 President Reagan 说的 ，Freedom is never more than one generation away， 就是自由。只要投一次票，投错，它很可能慢慢的就要失去了。可是有什么东西不会失去？修法案立法院3读通过，已经写在明定的法条里面的东西，它是没有那么容易被改掉的，没有那么容易被失去的。所以这个东西真的是以目前的像我们这么在意中国渗透这个问题的政党来看，还是很缺乏的。对，所以其实我们就是呼吁说，如果有真的关注这些议题的人，像于将军这种坚定抗共的民意代表、台湾基进的民意代表、政党票等等的，就是要拜托大家支持，因为真的有点像是防毒软体的概念，就是你只要地方议会有1个、2个，或者是国会有1个、2个这样子的议员、民意代表进去，他就可以帮大家去审视这些东西的漏洞。谢谢。徐会长、徐博士，你好，2位于将军你好，还有吴医师你好。我今天回来，我今天本来应该在 Boston， 就是因为你每个人是我们讲的中国人的第2代，外省人到台湾讲的外省人第2代，来这边讲台湾的事情，所以我专程留下来捧场。那我的问题很简单，但是回答很不容易。第一个，就国际法来讲，中华民国台湾根本就是不是国家，是一个1970年以后，中国的席位在联合国已经被中华人民共和国取代，所以从那时候起，其实我们中华民国在台湾不管怎么名称怎么称，都不是一个国家。这个是我希望说你们有机会在国会，一定要以那国际法来讲，一定要 announce 说台湾是一个国家，这样子人家国际上才会承认。这是我第一个问题，希望你们回信努力。第2个，刚才于将军讲的那个台湾的国军好像设备，实际上我的看法是，目前 Ukraine war 为什么能够有4天，本来 Russian 说4天要占领 Ukraine， 但现在1年半了。其实现在21世纪的战争 C4ISR， 就是刚才讲的那个卫星通讯。刚才讲说要发100枚的那个，其实我们事实上台湾已经跟 Starlink 连在一起，所有的资讯都由美国可以直接过去，包括 Ukraine 为什么他可以看到哪个将军？随便就是无人飞机就把它打掉，所以目前台湾这方面好像相当不错。我只是这2个问题，请你们如果可以解释的话，尽量，好不好？谢谢你们，我非常高兴说外省的第2代、第3代能够有台湾意识。好，大家给他鼓掌，鼓掌。这个是讲到我心中的痛。每次人家问我说是哪个国家，我说台湾，中华民国很痛，真的很痛。为什么会这么惨？为什么会这么没有定位？
只有一个人在搞鬼，中国的习近平。只要中国习近平说没有啊，他本来就是一个国家，我们就是一个国家。那为什么习近平这么大？为什么习近平讲话这么有分量？市场，他的中国市场人力让大家对他有幻想。可是现在机会了，这个幻想快要破灭，中国的市场在萎缩，中国的经济也在紧缩，中国在全世界的印象也开始低落。所以这个时候，如果台湾还不敢勇敢地说出我是一个国家，不敢说出我是一个独立自主、两岸互不隶属，机会就没了。这个机会只有一次，所以说现在的机会到了，因为中国不断地提升它的硬实力、军力，但是它的军力不断地提升的状况之下，它的民生经济必然掉落，因为钱都花去那边了嘛。那为什么美国不会？美国只有4亿人吧，美国大概4亿人而已，中国多少？超过14亿，所以要养14亿人跟养4亿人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所以说现在台湾的机会来了，所以要说敢说，大声说，在任何的媒体，你来自哪里？我来自台湾，我是一个独立自主的国家，跟对岸互不隶属，再勇敢的说。另外我讲要如何提升我们在世界的上的知名度？很简单，第一个，我们现在没有办法透过方式去跟中国做名称上的竞争，因为大小差很多。但是呢，在各种民间、各种非官方的组织里面，要尽量的曝光、露脸。这个自由潜水，全世界的各种非联盟组织的一些国际竞赛，全部要用台湾的名称出去，让大家知道。因为我们是不是一个世界认同的国家？除了联合国以外，还有一种很重要，跟中国学认知作战。认知作战，当全世界都认为台湾啊，对我知道啊，台湾在什么地方啊，就是习近平常常欺负那个国家，一个人讲，2个人讲，1亿人讲，10亿人讲，联合国承不承认不重要，已经是一个国家。所以说，必须要透过这个方式，这是以小博大唯一的机会，而这个机会就在现在。如果习近平没有扩张军武，让他们的经济逐渐的下降，如果没有 COVID-19， 如果没有这种战狼外交，台湾没有机会。如果中国一直走怀柔政策，我们真的会被吃掉。所以我讲，可恶之人必有可爱之处。习近平真的很可恨，还好他这么可恨，激起了全世界对这一个专制的政权的厌恶感。因为他被厌恶，台湾是华人唯一享受自由民主的国家。但是我觉得还不够，还要更多，越多的羡慕。要让中国人看一看台湾是怎么样的过着华人圈最自由的生活。所以说我前几天我跟淑华姐一直在讨论一个问题，我说早期我们台湾送了很多留学生到国外去，送到国外去之后都觉醒，因为国民党早期的方式是用压榨，不行就灌你一个叛国，不行就灌你一个匪谍。他去看了好像3个抗日古迹，为什么？因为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有共同的敌人抗日，他那个时候想要激起所有中国跟台湾一致的这个情感，把我们这样包回去一中框架，唱和这个习近平想要让台湾跟中国之间的冲突是内战的这个概念，所以中华民国提供给台湾的就是这样子的包袱跟连接。我5月的时候有去日内瓦。5月是 WHA 游行嘛，日内瓦，我们那个时候去呼吁台湾加入联合国。联合国，因为我也是刚刚跟大家报告，我是这5年才开始关心政治，所以当初联合国台湾是中华民国，不是台湾被赶出去的时候，我们有研究很多一路过来的历史啊。当初联合国大会的决议不是说我们不能加入，是说我们用 Formosa 的名义加入是有机会的。那个时候为什么不做？因为中华民国这个包袱，对不对？那接下来我5月去日内瓦的那个时候啊，好多我们都是拿台湾的旗子，台湾独立金鱼旗，这个台湾的，有几个年轻人，那些国际在念书的20几岁的大学生，他们很热情啊，他们觉得说台湾本来就要有自己的地位，他们大老远坐的火车。
还没有找到地方，他们就坐火车来日内瓦一起参加游行。可是他们拿的是中华民国国旗，就是车轮旗，他们不知道这些事情，他们不知道，他们完全不知道。那我们在讲说中华民国跟台湾的差别在哪边，它这4个字会带给我们什么样后果的时候，这些年轻人其实都不知道这些事情。然后包括我今年去清华大学的一个社团演讲，那个社团哦，它不是普通的社团，就是什么只要申请就可以加入，它那个是精英制的社团，就是那一届有表现特别好，比方说书卷奖，或者是说高中生，可能是什么桥牌的国际比赛的选手啊，或者是自己经营自媒体很厉害的大学生，特别杰出的大学生，他们把它 gather 起来，就是找我去讲说，为什么一个医生跑到派体去从政？然后我去的时候，我就问他们说，你们知道228事件吗？你们知道吗？然后那些年轻人，他们的理解对228的理解，跟我已经36岁了，跟我对228 5年前的理解是一样的，就是查气私烟4个字，表示很多事情是现在没有进展的那么快的，希望可以再快一点。那就是该怎么说呢？我觉得从内从外啦。我是外科医师嘛，我先生是内科医师啊。有时候要从外面往内大刀阔斧的改革，抵抗中国渗透，抵抗中共的侵略，就是这个。有时候是要从内的体质来去增强免疫力，增强我们想事情的方法，增强我们的公民的韧性。这个就是中华民国，我们要把这个东西改掉，台湾才可以变成一个更有自信、更强韧、更理直气壮的在世界上大大声声出来游行，加入联合国。跟每个国家互动的国家，这才是我们要做的事。可是，要谁来做这件事情？也不可能隔天起床突然公投就会过了吧？需要有一个人出来倡议。那这个倡议的人势必不能是执政党。我这次好像是来业配的感觉，不断的在跟大家promote台湾基进。但是就是因为有这么多理由是台湾基进必须要存在的，所以我才会加入，我才会。这次来美国跟大家报告这些事情，这个就是所有很多问题的解放。谢谢。我呢，我是问一个简单的问题的，那个台湾的那个民调可以相信吗？台湾的民调可以相信吗？我来跟这位大哥报告一下。台湾的民调能不能相信？台湾的民调常常我们在评论会讲，这个民调有机构效应。什么叫机构效应？你知道？就是出钱的那个，就是出资的那个人，这叫机构效应。所以说民调能不能够调整？我选举过，我也辅选过，我只选过1次举，但是我辅选过很多次。我告诉大家民调的状况。民调通常有3种，一种是手机，一种是网络，一种是家用电话民调，这3种。那比较被大家采信的是家用电话，因为手机可能有好几支啊，那网络可以投好几次。那家用民调电话原则上它是随机选号，每个民调抽1068支电话，然后来做，然后区域更大就增加更多倍。那我告诉大家，为什么说出资的人会有机构效应？接过电话都知道如果今天我很喜欢韩国瑜，电话接起来，那个这个我是韩国瑜什么的讲一大堆，我希望你能支持他。如果你支持他，这个电话如果宣传电话是20秒，你一定会听完，你一定会听完。哇，韩国瑜打电话给我支持了，你就把它听完。虽然你知道是罐头，那是罐头录音，你喜欢他，你会听完。所以20秒听完是一种，他会打个记号，这支电话听了20秒，支持韩国瑜的。另外一种电话是听10秒钟，挂掉，又来，烦死了。这种人呢是会听，但是不排斥。另外一种是，喂，我是韩，啪，挂断，1秒，这就打个叉，就这个电话是讨厌韩国瑜的。然后他就花钱，一支电话台湾打要1块台币嘛，他就全市30万支，他全部都打。打完以后呢，就会做出统计，
就会做出统计，这是很喜欢的，这是不太喜欢的，这是非常讨厌的。然后在抽样编号的时候，他跳号，他就把这个很讨厌的给屏盖掉。学资讯都知道，很简单，可以盖掉。然后你怎么跳都是那种很喜欢又不太喜欢。那至于说要做它的民调高与低，就把它屏盖掉的数量增加跟放低，这叫机构效应。这叫机构效应。所以说民调能不能操作，当然可以，要看你的口袋够不够深啊。台湾多少通电话？我光是桃园区27万支电话，你如果要屏盖一次就27万，那你通常要做到很精准，要少过3到5次，20万一次，5次就100万，5次就100万。那有几个候选人口袋这么深？那你想想看，全台湾有多少台风机嘛？有多少支电话？它这样少，要少多少次？口袋要有多深？所以民调可不能操作，能操作，绝对能操作。那有没有公平公正的民调？我相信有啦，但是民调公司也要生存嘛，他为了帮你做，我愿意。但是呢，等到最后选前大概1个礼拜不能公布民调，但是呢，那个民调都还在做，只是不能公布而已。那各阵营手上拿到的资料都是准的，都是准确的，因为我要知道我到底受不受欢迎，我就不会把那个屏盖掉的给压住，就全部开放让你去做。所以选前1个礼拜有在做民调，可是不能公布，公布要罚20万哦。但是呢，各阵营手上拿到都是正确的。那至于说现在选前还有半年那个在飘的哦，都是机构效应。所以我们在评论不会说这个有人在操作，因为我们被告，我们都会说那个有机构效应。所以以后大家听到机构效应就知道怎么回事了。所以说刚才你说民调准不准？选前1个礼拜很准，各阵营手上都会有，对，都会有，就是把那个屏盖掉了，全部把它打开，那就很准。哦，所以说民调各政党我相信手上都很准，所以每一次什么天选之人啊、神算子啊，不是啦，那就是看到真的民调。所以民调各政党都掌握得住，所以每一次在选举前，各政党自己会不会心里大概有7、8成都知道。哦，所以大家如果有朋友在政党里面工作的，你就会了解，那很准。那但是公布成什么哪一台，那都是谁出钱就是对谁好。好，谢谢。还有问题吗？啊，拢无问题哈，咱感谢咱今仔日哈，你台湾来这个福建军啊，咱这报告安尼个结束了啊。我们说的大团体照哈，啊，希望迄落坐咧边啊哈，坐一排位，啊，咱位大家定起过来啊。第1号好。